你好，现在9点了哈。点传师领任组长，各位前贤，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大家检查一下麦克风有没有关闭，感恩。现在开始哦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其佛性，幻化空生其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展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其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无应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鼓风身轻风自高，貌翠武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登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终解后依，谁能向外旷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喷，把火烧天图自平。我无下士饮甘露，消融顿悟不思议。闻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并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急拼生心愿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
多劫人曾为人乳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续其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坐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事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敲直入如来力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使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跛，解虎旗，仰哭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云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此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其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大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喜恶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绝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命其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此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罗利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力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云佛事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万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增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俱胜远期邪见深，佛讲法落多怨恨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
不须怨述更尤人。欲得不扎无间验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眼干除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土苛责，属他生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绝须行，多年枉作功臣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无愚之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须还数债。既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矣，犹如鹤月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焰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身碎骨为足筹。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一诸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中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龙漫径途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化圣号，点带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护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亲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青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沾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听别人不说话，
老孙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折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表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尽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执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魁霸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嘉玲，请先稍等一下，荧幕清前有，我现在帮他关了，不好意思。好的。那是爸爸啦，不好意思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王嘉玲，弟子赵长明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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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谢谢。现在由后学学习导读完毕哈，感恩诸位前贤诵经回向，谢谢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前贤导读哦，不会不会。谢谢，嘿。谢谢爸爸的手机没有弄好，有一点声音，不好意思。没关系的。晚安，各位晚安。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。晚安啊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啊，领正晚安，领正晚安，晚安。前贤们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张前贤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哦，晚安哦，明天见哦。很优秀的前贤哦，晚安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